大家好，我们是来自巨盛满堂的杜远龙秀，我是你们百物是蚁人啊，我是你们的师傅 Simon。 那你们看到 Simon 师傅穿上龙袍，你们就知道又是回来到他要分享风水的时候啦。那今天他穿的红红色这样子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要分享灯笼。虽然我不知道灯笼有什么分享呢，所以请 Simon 师傅赶快来分享。今天你们看到了 Simon 师傅又穿了这个红红衣服，刚好这个影片呢就要教你们一些红色的秘密。红色的秘密，那不只是灯笼了，只要是红色的又是灯，不是红绿灯哈，红色的灯。谁会在这里放红绿灯？什么师傅？没有。那这个红色的袍呢，跟这个红灯呢，就是给大家风生水起啊？真的没？我以为你要跟我讲火，我以为你要讲火这样子。不是，其实这个红色的呢，就是给大家去避免什么？有些人讲哦，我的桃花不好啦，烂桃花啦，什么的，找婚姻啦，找男女朋友啦。这个风水呢，就是要教大家去做了去避免一些烂桃花。哦，烂桃花也可以避免？可以。怎么避免呢？红色烧掉它是吗？红红火火的烧掉它？就要穿上什么师傅这样红？哦，所以你要这样讲，你跟我讲你没有烂桃花这样吗？然后放多多红色灯在身上。有病是吗？好，不是，来，我们回到正题。认真。那你们知道吗？在家里面呢，如果你拿你的指南针出来，每个人的这个电话都有一个指南针，对吗？对。那你到你的家里的时候呢，你在你的大门，你就是对着你的进去，对着你的屋子，你就找什么方向在你们的家。所以是我站在那个门对向屋子里面的外面是吗？就是你屋子的大门啊，进来你们的家里，所以我对着那个门。你进了大门，还是转出去？没有，进来大门，进来你的家啊，然后向进你的家。哦，向进家里面。对，哦、不是向外涌，向进哦。哦，好。然后你就看你的指南针。嗯。OK。嗯。或者你去你的家的中间。嗯。你家的中间呐、啊？对。啊，可能你的中间就是客厅啊，还是什么？就是家的中间。所以是中间，不是客厅。肯定是走廊的。中间啊，客厅是中间。中间不一定，有些大部分是走廊。哦，好。然后客厅可能在左边啊，厨房在右边啊，什么什么在哪里了？反正是在你家中间。对。然后你的指南针就看，你就找哪里是西南。西南。对 ，South West。西南。西南。好，懂吗？东南西北，懂。西就是 west， 向西嘛。对。南就是南岛，或者那个南极。对。South，OK、okay?。对。西南，那你们找到这个位置了，你就把这个红色的东西放在这个方。红色是什么东西？红色的灯笼。我放我家里面了。对。放我家里面放一粒灯笼。什么鬼啊？怎样啊？是不是没有听过？没有听过、啊。OK， 来，我跟大家说，你们可以放红色的灯笼，或者放红色的灯泡。哦。你们知道一些 lamp 吗？就是这个灯泡，好像你们在客厅。对。然后要关暗暗，但是有一个小小的座灯，或者一个摆件的灯啊，开了，它没有弄到房间很亮这样。对，一个小小的摆件的红色。红色的灯。好。或者红色的灯笼。嗯。不一定要很大，不用那种大大力过年的那种吊在你的屋子里面。我就很莫名其妙，随便在客厅里面吊一个大灯笼。或者你们知道中秋节的时候，不是很多那些纸的灯笼？对。红色的。一定要在家里面，还是可以在家里面？西南外面。不要，家里面。哦，好。对吗？你怎么要在家外面呢？你是不是要娶一个老婆老公是进来家的吗？哦，就是要把东西好的引来家里。对啦、所以这个灯就是它吸引然后给它进来的。其实呢，这个灯呢是很多功能的。哦，这个红色灯笼呢，这个红色灯是很多功能的。第一呢，就是可以把你避免掉烂桃花。嗯。然后第二呢，就是可以帮你
去跟你们的宇宙守护神明的天使，守护天使守护灵宇宙啦、哦、嗯，然后也可以帮助你引这些好的东西。怎么说怎么说守护灵呢？就是他们会、啊、怎么说？我不明白。你不明白哈？好、嗯、我跟你们说一个故事了。好，以前好，很以前我知道、哦啊、在这个中国时候、嗯、很多家人呢，他们如果呢要找一个老公给他们的女儿、嗯、或者找一个老婆给他们的儿子、嗯、他们的家在西南边会挂一个小小的红色灯笼、嗯、或者红色灯、嗯、这个呢就有两个工作。对，一就是让这个宇宙守护天使或者守护灵，就是你的神明就对了，守护他的神明，守护家的也好，守护他的人也好、嗯嗯嗯、给他知道这个家要找一个伴，就是要找一个、哦，婚姻要找一个澄清了，澄清、嗯啊、然后呢这个守护灵就会安排路给这个家庭、哦、第二呢就是很多客人来这个家呢，有些他们是专门要相亲的、哦、比如说你的朋友啊还是谁来家里吃饭喝茶、嗯、刚好他的女儿啊，你的儿子，他女儿要找老公，你的儿子要找老婆，他进到你的家看到你的新娘看到你的西南边、嗯、有挂这个红灯或者红色的这个灯笼，对，他们就知道你要找这个daughter-in-law 或者要找 daughter-in-law 叫什么、啊、媳妇或者女婿，对、或者找一个老公老婆给自己的儿女，对，所以外人一进来要相亲的，他一看他就知道了，哦，这个人是要找一个男女朋友这样子，对，哦、okay、所以他不用用口去说，嗯，对吗？现在人家看一进来你的家，哦，西南边有个灯笼耶神经病现在就觉得神经病，其实这个风水是很有作用的。这样子我随便拿一个灯，我不要灯笼啊，因为灯笼好像怪怪，这样子我可以换一个红色灯灯也是可以、嗯、做灯那种花花的那种，其实你不用放到好像整个房间、哦、就小小一个、哦、小小的在一个角落，意思对，意思只要在你的这个西南房、嗯、在一个角落、嗯、就可以了、哦、你知道呢他们那种小小的床边灯呢、啊、对，那种小小的，你只要它的那个灯泡换去红色的、哦、放在旁边就好了。哦，但是他有问，就是西南边不管是哪里的是吗？对，只要是你西南边的，如果是在房间也是房间，对，就一定要放在房间还是放在客厅？对，只要是西南边，只要是西南边、如果是厨房也放在厨房，如果是客厅就放在客厅。哦，他没有。如果是厕所、嗯、就不可以放，就不可以。那、啊、这样怎么办呢？那你要找我三个师傅了，我就再跟你说。哦，三个师傅跟你讲把厕所打掉没有了把厕所全部拆掉、啊、你们要记得啊，在厕所不可以有这个感情爱情婚姻的能量，对，也不可以有生意财之类的能量，嗯，因为厕所如果你们有关注杜远龙秀的 Instagram 是阴气的地方，嗯，对吗？对、嗯、除了厕所什么房都好都可以放。哦，所以这个除了厕所其他都不可以，其他都可以放，所以厕所也不可以放，对，然后不用放到这么大的灯笼，不用放到这么大的，放小小的就可以暗示一个意思去挡掉就可以了。其实呢现在因为很少人会相亲嘛，对吗？现在还有啊，我看到很多人有，但是很少，用那个交友软体啊，嗯，这个就找男朋友单单啊还是什么之类的嘛，什么单单啊，对单单，你不要讲人家软件软件是软件吗？ App App、这样好了好了、啊、不要讲那个、啊、OK 然后呢现在啦，除了老一辈的啦，他进到你家看你的西南边有这个红灯或者红灯，他就知道你的父母可能要找一个另一半给你，对、啊、嗯，然后呢现在其实比较少了，因为年代变了嘛，但是可以试试看啦。但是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你们的宇宙守护灵守护天使、啊、他们是永远不变的，他看到你的西南边有这个，他
他就会哦，所以不是现在以前是给人跟神看，现在是给神明看比较多，不是给人看。对，这样的意思哦，这个。然后也是会给你风生水起顺顺，他会 guide， 就是会指点你去一个对的路就对了啦。对，会指路给你。哦 ，OK， 我等一下就去放。好，那今天的风水课就到这里。Okay. 谢谢三木师傅分享，非常非常的特别。然后三木师傅风水啊，永远就是可以帮到大家，帮助到大家有这一方面问题的人可以自己去改善，然后不用这样头痛，然后你们可以自己在家里试试看，自己去买一个灯，很简单，很容易，然后放一个指南针就可以了。啊、其实讲到灯啊，现在你在淘宝，你要找红色的灯很多，对，而且很多那种风水的啊，或者那种你知道这个岩灯吗？这个岩灯也是算，岩灯是粉色，orange 色的。岩灯有红的，因为真正这个岩灯它是红色的。对对对。然后它里面的灯泡可以换红色的，所以那个也可以。哎呦，这样就简单了啦！而且岩灯还可以在屋室里面还可以净化能量。对。或者有些呢，风水的摆件那种啊。水池啊 ，fountain 啊，对对对，它有变颜色的哦，它有灯啊，你就弄红色就好，哦，就可以了，不一定要什么那种老古董打灯笼啊。这样子我放红色的水晶，可是我没有放灯，但我可能打一些 spotlight 上去照它，可以算吗？还是它一定要从它自己发出来？最好是发出来。哦 ，OK， 好。明白了，这样我就安排岩灯，大家去买岩灯，没有岩灯可以找我 ，OK？ 所以的话呢，我们今天的三木师傅分享的风水 tips 呢，真的是非常好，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。然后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在下面留言你对这支影片的看法还有想法哦。还有你还有什么风水的 tips 想要知道吗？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们都会看哦。然后呢，不要忘记我们的IG 还有我们的 Facebook 要 follow 我们，因为我们会时常的放我们的玄学智慧给大家，不要错过我们任何一个直播或者更新哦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们喜欢我们影片，记得我们鸡色满堂杜野龙秀每天晚上7点准时发布影片哦，每天晚上7点准时发布影片哦，拜拜。